各位同心，各位同志，大家好。咱今日呢非常欢喜，邀请咱心目中非常尽职的民意代表罗淑蕾、罗立伟。伊嘛是一个专业的会计师，和咱今日咱这边吼，所要读的很接近。所以呢，伊要甲咱讲，伊做立委的时阵，欢喜的代志，无欢喜的代志，艰苦的代志，所以这是真好的经验。啊，我等下大家拢去做笔记，这非常好。来，各再一拜，热烈的掌声欢迎罗友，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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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们秘书长哦，还有谢谢那个各位先进，让我有机会哦，来这边哦吐口水了哈、哦，就是那个。从政的甘苦谈啊，大家都知道我是会计师啊，我是会计师工会理事长，那我也是第一个女生当上会计师工会理事长啊。那很多人讲说，那当会计师好好的啊，好好会计师不走，那招去做立委。到现在为止，我家人都反对。我妈妈九十几岁了，我妈妈没有来过立法院，我妈每次看到我都啊。啊，害头讲，啊，你好好回去，出趁钱唔去趁，啊，逐工去立法院，去电视甲人相骂，啊，逐工拢一工到拢咧，互人甲你恐吓，每天都吼、哦、接到那个电话讲，啊，你食饱未？啊，你较注意，我讲吼、哦，我逐工食足饱，嘛困足饱吼，啊，要钱没有，要命一条，随便你吼、哦。其实哦，每一个人哦，他的人生的一个禁忌，吼、哦，讲到底会不会？我为什么会来当立委？坦白讲，在我生涯规划里面，我没有。啊！来做立委嘛，唔知影，莫名其妙来了。我是在国民党跟亲民党合作，啊，迄拢是讲啊，国民党啊、亲民党讲卖冤家啦，啊，大家谈一谈啦。所以那个时候，国民党就给亲民党三席不分区立委安全名单，那还有一席是不安全名单，你讲得三十名啦。啊，那时候那三十名大家都知道根本没有希望嘛，因为根本哪有可能嘛。啊，上高算嘛，算个二十名，你啊哪有可能讲算个三十名？那时候其实宋楚瑜主席找我的时候，他说啊，那个立法院没有会计师，我告可惜哦，是不是应该要有一个会计师来？因为立法院我不是说我自己在讲了哈，没有人看得懂预算，因为预算的密密麻麻哦，啊不，足够长的，唔知哪长的哦。那实在是没有专业会计师的话，吼，啊，讲某公对会计啊，讲对预算很了解的人，你更不知道这个整个政府在搞什么鬼。所以那个时候宋楚瑜讲说，哎，立法院是不是要一个会计师？他当时找我的时候，我讲我歪啊，我好好人唔做，我在当会计师的时候，吼、哦、命有够好啊，我每天只要在我事务所去半天，我下午就游山玩水，我去泡温泉，我去骑马，我去打球，不是很舒服吗？那甚至于，我一年去旅行，我超全世界跑了100多个国家，好，只差南北极还没有去过而已。那我说我不要，后来他说不然拜托啦，你就排那个三十名啦，摆几个艺术艺术啦，好公啊，最起码那个名单也好看一点。那当时我的想法是说，啊，人要给咱摆嘛，算袂歹啦，吼，也是肯定啦，肯定在2300万人当中能够被排到的话，也是人家。还肯定我们说哈，还有够格可以排啊！我说好吧，被摆你做，你去摆，反正三十名没有希望，就随便你去排。既然突然有一天告诉我说，我从三十名跳14名啊，因为14名的那个人，他是一个那个就是一个导演叫梅长坤，我不知道大家记不记得，没知不知道这个人哈？他以前拍过那很多电影，叫什么《报告班长》啊，就军系列，反正大家认识他，就是因为他曾经拿过鸡蛋丢过谁，丢过马英九、啊。那这个导演的妹妹，好、哦，这个妹妹，她说她到今天为止哦，因为她现在变成跟我是好朋友了哈、哦。她说她到今天为止不知道说，她说她有一天晚上，她那个晚上要在睡觉的时候，就怕是有个鬼啊。她说是让鬼在叫她，说哦，你明天要去迁户口。她就潜意识当中就一直做梦，就说她要去迁户口，所以她第二天早上醒来。他 就拿着他哥哥的户口名簿，因为他也没有搬家哦，也没有买新房子，什么都没有。他就拿着他哥哥的户口名簿，就是迁户口，因为他住在他哥哥家，他就那个梅长坤的家，他就把他户口名簿拿着，就去迁户口。
出口一签就变成什么资格不符，因为他是侨选的，他不能够迁户口，所以他一迁户口就资格不符，所以我就从什么从30名跳14名。为什么会这样？很多人说哎，你十四名没选15名大家递补，不是，因为我那个30名是亲民党的名额，所以他那个14是也是亲民党的名额。那中间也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就是说那时候宋主席干嘛说假白跟30名对不起我了，他说小30名熊妹妹啊，一共看能不能排24名。一定会说啊，那个时候哦，马英九很旺，只要马英九选得上总统，会有很多人入阁，所以才要能够排24的话，那就可以顺利往上。当时宋主席找我的时候说，那个是不是跟吴伯雄是说排24，那当时吴伯雄主席说不行排24，因为他已经给亲民党30席安全名单的，假如再给一席不安全名单是排在24，他会给他骂死。他说要排24可以，不要用亲民党排，就叫做国民党的名额。那时候宋楚瑜找我说啊，不然这样啦，你就去加入国民党，那就用国民党去排24。其实打从我心里面我是不愿意张立伟的，我说买了，我跟我还是很喜欢你亲民党哦，所以你给他用亲民党排了后啊，其实我是不想来立法院。那当时讲我排24的话，我到现在还没有办法当立委，因为讲那时候排24名的话，那是叫国民党排，就没有亲民党。假如那个亲民党那个人有问题的话，大家每个人往前递一名，递补一名而已。可是只递补到第几名，就22名，到目前就上一届只有22名，所以我那时候就说，哎，我不要排30名，所以我就排30名，就既然从30名跳14名。那更神奇的是，因为想排30名没有希望，阿玛伯外代级啊，所以我都跟会计师工会的这一些那个会员，我们到云南去考察，顺便去旅游。我要回国的前一天，到一个地方叫龙门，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去过了哈。那个龙门哦，它在有个墙壁上面很高，就是那个峭壁上面有一尊观世音菩萨。那观世音菩萨的脚边有一个洞，就天然的洞，那个洞差不多是这么大一个洞。啊，你们在逮流那个地皮都很会盖。他说哦，你们只要有人用那个人民币1块钱，只要能够丢进去那个洞的话，哦，你们想要做皇帝，你就才做皇帝；你想要做总统，你就做总统。你们想要什么，就是说你只要丢了进去的话，你就可以心想事成。反正你只要丢了进去的话，你就会大富大贵。哦，讲啊天花乱坠。啊，我们到的时候有很多老外，那个老外都190公分、200公分的，很高，拼命投，没有半个投了进去。那老外走了之后，我们很多会计师来找 boy 吼，也是吼，一直投一直投，因为人都喜欢大富大贵嘛，吼，就一直投一直投，也没有半个投了进去。那时候我的秘书一直叫我说：“啊，理事长投一下。”我说：“我不要，那个很丢人，那个很丢脸，万一人家心中遐老的人，我欠袂你去啊，我那不是在那边丢脸嘛？”我说：“我不要投。”当我们要离开的时候，就不知道谁掉了一个1块钱。那个1块钱就一直滚到我的脚边，就滚到我脚边啊！我的秘书就捡起来说：“啊，理事长啊，我给他投一下吧。”我就把它拿起来一投，一进去，就这样进去，回国的第二天，回国，我在飞机上，我一下飞机就接到一个记者打电话给我说：“理事长，那个，恭喜你呀，啊，你从30名跳14名啊！”我当时的反应说：“啊，笑哎，诈骗集团，赶快把他挂电话。”说怎么可有可能？后来在回家的途中，接到亲民党那个秘书长的电话，说：“哎呀，苏磊，你赶快到党部来，有重要事情跟你讲。”我想要从啥？跟去，甲讲，你从30名跳14名。其实当时我的反应，我是愣住了。我说：“安奶安奶，我一点心理准备都没有。”那么也他说：“哦，啊，你紧准备，后日要去登记啊。”所以要隐瞒财产也来不及隐瞒，什么都没有办法，就这样子莫名其妙跑到立法院来。所以我就告诉我自己说，是老天叫我来的，我一定要好好做。我管你什么国民党要倒不倒，我管你民进党要倒不倒，在我的心目中，只有哪一个项是对台湾好的，只要是对台湾人民有利、对台湾好的，我就坚持去做。所以我在当不分区立委的时候，天天
都有人到国民党党部说啊，这个人我告诉他要给他开除，每天都有人写陈情函说要把我开除。那我告诉我自己说，是老天叫我来了，我好好做。那所以现在变成说，前台湾里面几乎被人家欺负的、被人家那个压迫的，他们都找谁呢？都找罗淑蕾。所以我的办公室现在好像变成是什么？跟监察院，我们每天陈情的案子比监察院还要多。那我们就尽我们的可能，能够帮助人家，就尽量帮助。我经常都告诉我的办公室的同仁、办公室的助理讲说，其实立委是一个良心事业，看你要怎么做。立委你也可以好好做，你也可以偷懒，你也可以每天游山玩水，不要去开会。那么你也可以做了跟人家说吼，做了干股赶快啦，从头忙到我每天早上七点钟进立法院，我一定一直开会，一直开会，一直开会，开到会议结束。因为很多法案怕他们偷渡，那开到会议结束，下午开始干嘛？看门诊，就人家来陈情的。我们办公室的人开玩笑说，只差没有抽号码牌。那每天陈情，陈情完了，哦，还要跑地方上的行程，那大多数还要上电视录影，所以每天晚上回到家差不多12点钟，都12点钟。那这个生活，从我踏进立法院的第一天到现在为止，天天如此。比如说我要来这边之前，我早上还去跑了两个公祭再来。所以这个就是说，整个立委你要怎么去做。那立法院也是一个竞技场，就是一个什么，一个权力斗争，也是一个利益分赃的地方。我跟各位报告，大家都知道最近是不是四机，是不是四机，就是那个四机是不是飙到1000多亿，有没有？吼，大家拼命飙，飙到1000多亿。那大家很高兴啊，1000多亿进了国库，是不是能够弥补我们国库的亏损？我们现在财政真的很困难。那你们紧邻哦，紧邻的预算差不多1兆，收入啦吼，收入差不多1兆7000多亿，我们的支出要1兆9000多亿。也就一年呀，欠多少呢？欠2000亿啊，一年欠2000亿。那这个都靠什么？靠举债来的。那举债以后要不要还？当然要还。有什么？以后年轻人去还，后代子孙去还。所以台湾假如说没有办法去改善整个这个财务结构的话，啊，以后那年轻人很可怜。好，虽然讲在座有些年纪大，比如啊，反正跟我无关联，不是跟你无关联，阿爸是恁孙、恁囝、恁干阿孙，爱啥？爱护者。所以这个财务的问题真的相当相当的严重，所以为什么要所谓的年金改革？啊，懂你年金改革，你可以把人家的那个原来要得的利益把它砍掉，好像你在割他的肉一样，你转头跟他抗争嘛。那政府在也是在想尽办法在筹措一些财源，哦，不用四季标记，不要清规业，哦，那是不是对我们国库很有帮助？可是就有一群人在动脑筋，说哦，这笔钱哦，未使入国库。要把它拿来什么？拿来专款专用，所以要怎样？要作为四基的基础建设之用。所以你看看，立法院就有立委就提案，说这笔钱要作为那个四基的基础建设之用。按公公告就后天啊，一共哦，因为这个为了城乡差距，因为那个假如四基的话，那些那个四基标到的公司，那些电信公司，他们不愿意。那他们会那个在比较落后，就是那个比较乡下的地方，他们不会去做基地台，那是他们的事情。所以你这个钱你要不要做基础用？建设是谁要做的？建设谁要做？当然是那些公司要做，跟我们机场一样啊。我们机场那个免税店有没有？啊，大家要去投标是要缴权利金，啊，权利金掉落你要总红上来走，当然也是他们在做啊，对不对？所以你基础建设谁要做？当然就是那些电信公司要做的啊。那可是他们在想说，哦，我当时标了1000多亿，这个钱最好把它拿回来，就我从左边口袋放什么，右边口袋，希望政府把这笔钱掏出来做什么？做四基的基础之用，1000亿呢。啊，但我后来讲，啊，他那边提多少？他提10亿好啦。他只要拿10亿来欧塞，光去做游说的动作的话，
那把这个钱又捞出来的话，所以有立委就配合他们提法案说要专款专用。这个在哪个委员会？在交通委员会，就是在我的委员会。上你懂？你知道现在谁在挡这个案子？所以我连在开会的时候，我以后连上厕所都不敢去上，怕什么？怕偷偷的通过。所以就是一个竞技场，就是一个权力的分赃的那个，包括国华人寿，国华人寿他做的不好，做不好，你就叫他改进来，叫他莫名其妙说政府把他接管，那你政府接管了以后，是你要做的比人家好，可是你接管以后做的比人家差，你人家你没有接管之前，也许他一年才亏十几亿，从你政府接管了以后，变一年亏100亿的，所以你接管了以后比人家还要差。既然没有办法说啊，我要赶快把这个烫手山芋赶快拿出去，那拿出去总共价格增啊，一间公司赏人哦，还送人家800多亿，还送人家800多亿，那当时谁在挡？也是只有罗淑蕾在挡。那这个东西就说，所以它就是一个竞技场，是一个利益分赃的。所以每一个立委，它的分量很重要。可台湾长期陷于蓝绿，好像很多人啊，把就看哈，就看到蓝的，就看到绿的，没有看到其他颜色，所以好像全台湾人都变成色盲。其实有时候很多人告诉我说：“哎呀，你那是民进党，我一定等你。”阿马龙阿公，啊，你那不用国民党算，我不爱等你。我说同样的一个罗淑蕾，为什么我一定要是民进党，我一定要是国民党，你们才要支持我呢？难道你们不会说去看说到底我这个人好不好？所以已经没有是非，所以台湾今天演变到这种程度，坦白讲，真的就是自己造成的。已经只有蓝绿没有是非，其实这个是非常非常不好。也就是说，为什么选出来的立法委员都是要被政党所控制，要被政党所那个？所以立法委员就是所谓的一个良心，就看你自己怎么去做。那当时在立法院里面，好，就刚刚提到是说，我自己出来就是被从30名跳14名以后，我就来到立法院。那来到立法院以后，公公，反正在我的心里面想啊，我擦擦鼻涕呀，我只要是对错，我管他什么什么挡不挡的。那当时我在财政委员会，其实刚刚提到说，我本来是国华人寿，我在挡，后来为什么我被踢出财政委员会？就可怜的，刚流浪的，那时候有流浪法庭30年了，那我在立法院是流浪立法院好几年了哈。我本来是在财政委员，以我的专长，我是会计师，我照讲我应该在财政委员会，对于税法，其实我们很多的税法，很多的法令都非常的不公平。那我在财政委员会里面，我本来想说好好的把一些不合宜的财务法、税务法规，不合宜的那些财务的一些调度的规则，很多跟金融有关的，应该好好的来处理。那国民党有一个很不成文的规定，而且是很恶劣的规定，他管你什么专业不专业，他就这样，每一个委员会都是区域立委啊优先选择。譬如说财政委员会，他国民党分配的名单是8席，就有国民党的有8席可以在财政委员会，啊，这个8席，他就想他先叫区域立委，他干嘛说区域立委是自己算的，啊，比较那个重要，所以8席里面由区域的先去选。那每一次财政委员会以前的惯例都是8席里面差不多都是7席占走，都固定的那些人。委员公，吼，那个占财政委员会，委员公被救济较紧啦，吼，就像那个民进党那个余天，哦，民进党那个部分区立委余天，哦，他有一次啊，他就跑来财政委员会。因为他民进党人比较少，所以他们要到哪个委员会，差不多可以如他们所愿。一到财政委员会，啊，我讲，我就问他说：“哎，财政委员会不是你那么好混的呀，那个都很专业哦。你要质询那些官员的时候，啊，是不是？你哪红闹鬼里边的？我讲啊，你哪要来？伊讲嘿，啊，不是讲财政委员会要给银行借钱哦，较紧。啊，讲吼要给银行借钱，利息较低。我讲，就是这样的嘞。”那在8席里面，通常都7席，剩下1席就要抽签，
就要抽签。那很多人都要到财政委员会嘛，啊，我刚去的第一年，好吗？抽签嘛，当时有好像七个人要抽一席，抽一个，啊，就做了七个签在一个桶子里面，只有一个签，其他都是叉。那要抽签也有规矩哦，他叫资深的要先抽，所以他第一次他叫潘维刚抽，潘维刚说：“哎呦，我运气不好，我不敢抽，你们先抽好了。”他叫秋雨抽，秋雨说：“啊，我猛白抽，那个。”运气不是很好，那我不想抽，别人先抽。后来他们其实我是最之前的，本来我是要最后一个抽。后来他们那个潘维刚就说：“哎，罗淑蕾，来，你先抽。”他想说，他其实他叫我先抽是在陷害我。你看看一个圈啊，其他都是叉，那几率是谁比较那个？他叫我先抽，我一抽圈，一抽圈，连续两年。连续两年，就我们每一年要抽一次，连续两年，都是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我抽签，两年在财政委员会。后来到第三年，他们哦，既然里面八个区域立委全部都挤满了，所以没半个，啊，没半个位置，我只有讲，我就开始流浪。那流浪到哪里去呢？本来说要踢我去，要不要踢到那个什么司法委员会？那司法委员会，立法院最热门的委员会就是财政、经济跟交通，好、哦、交通。比方说交通很重大工程，那说哎、欸、要把我踢到别的委员会去，那就要给我踢到司法委员会。那当时一个无党联盟的金门的一个林福海，他认为说哎呀罗淑蕾把你踢到交那个司法委员会很可惜，这样好了我让给你，所以他就让给我交通委员会，所以让我。才能够一直到交通委员会到现在为止。那在财政委员会为什么人家把我踢掉？为什么说是我如好像看到我好像看到鬼？为什么把我踢掉？我在财政委员会的时候，第一次我看到预算，我看政府预算的时候，我发现第一个说，哎，政府为什么编一笔预算1亿去补助产险工会跟寿险工会？假如你是去补助那个产险工会那工人那个工，我们还可以怎样？还可以理解说啊，你要帮助这些那个什么保险的业务员啊，他们比较辛苦或什么？他不是哎、欸，他是补助那些公司啊，就工会啊，就补助那些保险公司跟寿险公司所组成的工会，那个都是一些什么大老板啊，大那个。那我说为什么要补助他？我说你们为什么要编1亿去补助？产险工会跟寿险工会，你为什么不补助1亿给我会计师工会呢？你为什么不补助给1亿去给律师工会呢？为什么要补助给他们？那你补助做什么？我说，请你把那个明细，就你1亿要花到哪里去的明细，你给我，否则我都把它删掉。所以当天在审预算的时候，我就把那笔1亿的预算把它删掉。可立法院有一个规定，就是有一个规定，就是说，虽然你删掉。可是你在开大会，因为你删预算是在委员会删的，删预算以后还要送到大会里面去表决。那只要你在大会表决之前，你提案说我要撤案，或是在政党协商的时候，等一下把你抽掉，那还是可以过。那我就把它删掉，删掉以后的第二天，就有一个自称是国民党的高层就跑来找我，吼、哦，跑来找我很凶。而且写了一个叫做什么撤案申请书啊，就是要我撤销那个预算，就跑来找我，就把那张给我，就说你把这个签一签，这个我们这个预算20几年来没有人敢动过，他20几年来没有敢动过，啊你凭什么动过？你凭什么动？我说20几年来以前是因为没有罗淑蕾来立法院，那现在我已经来立法院了，我也看到了。那你叫我闭着眼睛说当装都看不到办不到，而且我是个立委，我代替全台湾的老百姓，大家辛辛苦苦赚钱缴税给政府，那你钱可以乱花吗？我说难道我要你一个明细看你钱花到哪里去，这样卑微的要求都不行吗？他说你不用管那么多，好，你是不分区立委，不分区立委的话就是要接受党的指示，执政党怎么编预算你就怎么过。他说我可以给你不分区立委，我也可以把你的不分区立委拔掉，
你看讲话多重啊。当时啊我很气，我就把那张纸当着他的面我把它撕掉，我说我告诉你，我不分区立委不是你给我的，不分区立委是亲民党宋楚瑜给我的，那你只要没有把那个名气给我的话，你休想。我说我不是很爱当立委啦，那你要把我拔掉你就拔掉好了，我会坚持我的立场，所以我都把他赶出去，我都把他赶出去。第二天，好、哦，又过第二天，我们当时的书记长，好了，告诉你们谁了，就谢国梁啊。谢国梁打电话给我，他说：“淑蕾姐，那笔预算哦，你最好不要删，因为你只要删掉的话，那你到政党协商的时候，王院长也会把你搓掉。好，王院长会把你搓掉。”我当时就回答他说：“王院长会不会搓掉是他家的事。”最起码我看到这一笔不合理的预算，我就要把它删掉。假如我不删掉，对不起良心。那要不要什么抽到是你们家的事情，你好，你去抽好了。后来我就把电话把它挂掉，是我把它电话挂掉。后来过没多久，他又打来，他说：“淑蕾姐，我刚跟你讲说王院长会把你抽掉，是我自己讲的，不是王院长讲的。”他说是他自己讲，不是王院长。他知道我会去问王院长，这个就是罗淑蕾的个性，他知道我会去问。后来就找了一大堆的人，找那个一大堆的人一直来跟我施压，一直来跟我那个，甚至也跑去叫宋楚瑜来跟我讲。后来我才知道说，原来那个人，那个所谓国民党的高层，他就是当这两个工会的顾问，一个月领20万薪水，就在护航这个意义的。他跑去跟宋楚瑜讲，后来宋楚瑜主席把我叫去，问我怎么回事。我跟他说明了以后，他告诉我一句话，他说：“你认为对了你就去做，你不要管别人。”他说：“会开除你的是只有你自己，没有人可以开除你，你就是好好去做，你管他谁。”所以我就把它删掉，我这笔预算删掉到现在6年多，我一直删掉，删到现在。他说20几年来没有办法处理，所以就知道说你在立法院里面删预算是多么压力多炸，因为你挡人财路嘛。甚至刚刚提到那个国华人寿，国华为什么我到第三年的时候我被踢出去财委会？因为国华人寿那个800亿要给人家的时候，那就是在财委会要通过。那时候一开始很多立委都反对，哎，怎么到最后只剩下我一个人？我看看，怎么都没有人在反对，只有我一个人。那后来就放风声，就故意放风声说，哼，那个罗淑蕾为什么会挡这笔预算，就开始给你抹黑造谣，说就是因为他要我，他说是罗淑蕾要3000万，我们不给他，所以他才一直在挡这个预算。那我说哦，那我要3000万才在挡，那现在没有在挡的人是每个都拿到3000万的，是不是呢？对不对？只要这个逻辑是对的话，他说因为我要3000万，他不给我，所以我才在挡。那以前在挡了，现在没在挡了，是不是都拿了3000万呢？所以就想尽一切办法去给你抹黑，去给你造谣，去压，去胁迫你。那胁迫你的时候，那你怎么办呢？就看你的意志力够不够坚强。所以我有时候开玩笑讲说，我在立法院哦没有发疯哦，我气象哦算很坚强。那每天就是为了很多的预算，你就在跟他们那些官员斗智。像大家都知道那个消费券800多亿，是不是每个人花3600？那时候拿到3600，大家都很高兴啊，都很开心啊。可是政府可以这样子做吗？我说你政府花钱给人家，当然大家高兴啊，谁不高兴啊？那可是你政府能够说因为哦大家高兴爽一下，那你去举债来，那个800多亿举债来了。那800多亿那时候在立法院审预算的时候，从早上审到下午5点，审了8、9个钟头，那所有的立委跑光光，只剩我一个人坐在那边跟他们算。当时100多个官员，因为牵涉好多部门嘛，吼、哦，什么财政部的啦、交通部的啦、什么部的一堆，那我就一笔一笔跟他算，比如说算了好几笔，比如比较经典就说，哎，他们当时编预算说。我们那个消费券不是用完以后，哦，用完以后要保存5年，那你要保存5年的话，你就要去租个仓库，
来怎样，来把它放那个，说一瓶编多少钱，一瓶编1200块。我说你一瓶一个月编1200块，那你整个以后保存的期间以后你可以买一栋了，你干嘛去租？而且当时是经济不景气，百业萧条，很多工厂都空的没人要。我说你去五股工业区去租的话200块就有了。那我说你台那个台银那个空的仓库一大堆，为什么要去租？所以我都把租金给他删掉，甚至于还有那挂号费，挂号费。所以那个时候大家都在花什么？花国难财，乱编挂号费。大家记不记得？你消费券就一开始你自己去领，后来你不领的时候，你没有去领，那你就到邮局去领。你自己跑到邮局去领哦，邮局一个人给你收多少钱？收45块。那你们这样五个人的话，就乘以5，就给你收200多块。我看我够好坦不？我说你们邮局那个挂号的也是45块，可是那个邮局是要去，你自己要叫邮差送到人家家里，第一次不在，还要送第二次，那第二次不在，你才要在他门口再贴一个单子说，请你来哪个邮局领，是不是这样子？可是你的那个消费券，你都没有送哎，就这样去，你就要给人家拿45块，那你在干嘛？是不是在花国难财啊？所以我就把钱给他删掉。我那天从早上9点多省到5点多，后来把整个踢了5000多万。踢完以后，哦，很累。我要离开的时候，我们那个有个那个立法院助理就跑来跟我讲说：“委员，刚刚那所有的官员都在背后偷骂你。”我说：“骂我什么？”他说：“他骂你说你一定神经不正常。”那因为没有结婚，所以心理变态。又不是你家的钱，你管那么紧干什么？害他们要从早上9点做到下午5点，还吃便当，啊，所有立委都跑光光了，就只有你，所以你怪怪的，他们都说你怪怪的，都认为你神经有问题。我当时回到办公室哦，我坐在办公室的那个我自己经常坐的休息的一个沙发，当时心情哦。真的很颓丧，就说我在干嘛？我是在为谁辛苦为谁忙？没有半个人看见，没有任何人知道说今天有罗淑蕾坐在这个地方，跟官员一个一笔一笔算，替国库省了5000万，那还要被人家骂说我神经有问题，被人家嘲笑说因为我没有结婚心理变态，那种心情真的是恶劣到极点。可是幸亏老天有眼，第二天早上我看到一个报纸头版，他登了一个很大的广，他登了一个很大，他写罗淑蕾，他说一女当官替国库省了5000万。那我当时就打电话给那个记者，我谢谢他，我说那个谢谢你啊，帮我登这个。他说他那一天全场都在异常里面，他说他只要不登这一篇的话，他对不起良心。所以我是说，哎，你虽然很颓丧，可是有人这样的鼓励，可是这个就我认为说，就是我尽一份我该做的事情。那立法院里面的预算胡乱编有很多，比如说我在当会计师的时候，好，谢谢，好，没关系，我在当会计师的时候，没关系，反正我又不重视我的外表，大家喜欢我不会是因为我长得怎么样，对不对？那立法院里面就说预算很多都胡乱编，因为都习惯了，叫积灰成市，都以为是应该的。啊，每次每个单位的预算书都厚厚一大本，乱编乱藏乱弄，没有人看得懂，没有人知道他怎么去算。所以他们敢这样胡乱的编。所以我以前在当会计师的时候，我都告诉大家说，告诉很我的客户说，怕没赚钱啦，莫怕缴税啦，只要赚钱你就缴税，那是国民的应尽的义务。可是我来到立法院6年的时候，我看到这么多的预算乱编哦，我真想告诉大家说，一造一定都紧造啦，与其给政府这样乱花，倒不如你自己花。可是当我在想这句，我讲这句，我心里面是在滴血的。怎么会变成这样子？
各位，我举几个例子，你们知道那个机场啊，机场有一些很可爱的那个狗有没有？那个米格鲁啊，都是你们只要带水果进来的时候，它会去闻一闻，去咬一咬，好、哦、去看看这个米格鲁。那这个米格鲁，这是澳洲送我们的，因为全世界最好的品种是澳洲，他们弄得很好，所以那个种狗母狗是澳洲送我们。我们现在有二十三只。这23只狗，训练人员就照顾他的人的薪水不算哦，训练他的人照顾他的人薪水不算，一只狗，他预算编多少钱？你们家有没有养狗？那你们家的狗一天吃多少钱？不，一年了，算上一年要吃到饲料一包1000块啊，2000块啊，差不多多少钱？猜猜看，啊？你猜猜看，说一年呐，一年那个狗啦。那个狗穿那么尊贵的狗啦，好让它每天吃人参啦，让它每天吃燕窝啦。我请问你，它一只狗一年预算变多少？啊？5万？一只狗变220万啦，东藏西藏，吼，藏那个在一本预算书里面，他把那只狗的预算。藏在 A 部门、B 部门、C 部门、D 部门，那他不知道我是会计师嘛？会计师最会归类呀、啊，我就一本拿来之后，我就一个一个给他算，一个一个算，加起来220万。那时候报纸有登出来，那时候我打了一个说：“人不如狗啊！”这人不如狗啊，220万。后来怎样？把它删掉。还为了这23只狗，需要盖一个房子给他们住，我要盖个床子给他们住。那狗啊，那保尊贵的狗，请问，那个房子的预算编多少钱？还是一个旧的那个仓库啊，旧的那个去改的，请问编多少钱？猜猜看，这个1000万、2000万、500、3亿呀、啊！我讲话负责哦，大家不要以为我是在乱讲的哦。对，所以你就知道说多么的巧立名目啊！所以怎样把它删掉？不是删掉，就把它减掉，然后减少了。所以你就知道说为什么我在财政委员会多够难玩。那每天都有人写信到国民党党部，因为那时候我还是不分区立委啦，吼，还是不分区。所以那时候不分区立委的时候，哎、欸，那个，天天都有人写信到国民党党部说要把罗淑蕾开除，要把罗淑蕾，那个吼、哦，那个人不听话，天天在找我们国民党的麻烦，天天在骂国民党。那个电视啊，电视那个什么李彦秋啊、李涛啊，天天骂我，不过骂我的人都没有好下场了、哦、你看那节目关掉了，天天骂我，天天说哦，罗淑蕾，你有种。你就不要当不分区立委，你出来挑战区域立委，你就出来选，保证你选不上。其实我当时想说，哎呀，做一届就算了啦，好，人生有这么一个经历，有过走过就好了啦。那最起码我在当不分区立委的4年当中，我尽到我该尽的责任。我2年在财政委员会，很多不合理的东西我把它改掉，包括我做了，大家都知道那个米酒。180块调降25块是调谁调的？谁调的？罗淑蕾嘛，对我讲当是我嘛，对不对？那为什么会180块降25块？啊，当然那时候马英九总统是每天拿着那一瓶米酒到处讲说他调，因为这个本来就是他没有同意的话也过不了了，哦，也过不了。当时为什么会这样子做？就是有一个人来跟我陈情，说他媳妇。好不容易帮他生了个孙子，而且是男孩子，他特别高兴，所以他好好的给他媳妇坐月子。那因为公卖几年米酒一瓶卖180块太贵了嘛，啊，民间在卖什么？民间在卖四斤100块啊，所以他就去民间买米酒。可吃的结果，他那个媳妇啊，就一直抖，那个手也抖，眼睛也抖，包括连小孩都在抖，所以他就来跟我陈情，说什么？啊，这我都发现说，哎，蛮严重的，怎么会这样子？所以我就开始去调查，就开始去查说到底什么原因。
后来发现，因为私酿米酒，它为了要快、要便宜，所以大部分都加工业酒精。那以前的工业酒精比较毒，它还有什么甲醇、丙醇啊、什么乙酮啊那些，以前比较毒，以前吃掉吃马上死掉或眼睛瞎掉。可是现在的工业酒精比较进步，吃的是什么？慢慢死。以前是马上死，现在是慢慢死，就让你的神经跳啊、手跳啊、眼睛跳啊啊慢慢死，就跟塑化剂一样。因为他说你可以慢慢排泄，那有些人排泄不好的，那个循环不好的人，排泄不好的人就会累积在身上嘛。那时候马英九总统在讲那米酒的时候，很多人在骂马英九说：“哎，那个米酒有什么好讲的？我们一年也买不到两瓶，我一年也喝不到两瓶，有什么好讲的？”没有错。你是没有在吃喝米酒，可是你天天都在吃米酒啊，有没有？你天天都在吃啊，你去买那个便当啊，排骨便当啊，腌那个排骨要不要米酒？他你到餐厅去吃饭，哪有道菜要不要加点米酒？你去吃麻油鸡，你去吃那什么姜母鸭，要不要米酒？所以米酒对我们台湾人来讲，它不是酒，它是什么？它是调味品。那这已经非常严重了。后来我们当时因为你要说服我们的财政部说要把180块降到25块的话，你要去收集很多的一个资料，很多很多的一些证据，你才可以跟他去争嘛，不然他怎么可能同意嘛？那其实一开始财政部是反对的，是反对的。他说哦，降180块降25块，损失惨重。那当时我们发现了几个数字，我那时候找了100个工读生，我们很多全省各地做访查，发现台湾的餐厅98%都用什么？用私酿米酒，为什么？便宜嘛。包括那些自助餐店，所有的那个小吃店、小铺，全部都是用私酿米酒。因为公卖局它从每年卖1亿多瓶，降到每年卖不到100万瓶，就知道说差距多严重。那一个更严重的数字是什么？我们进口的工业酒精，假如用在工业用途的话，也许他想说啊，我100万吨就够了。可进口了3倍，多了3倍出来，那这个跑到哪里去？跑到哪里去？这当然跑到大家的肚子里面去嘛，对不对？啊，所以他这个已经很严重，跟塑化剂当时塑化剂一样严重，只是大家没有去发现。可是当我们发现这个数字的时候，说哦，安尼才严重，这个已经是国安的问题了。我说非降不可，所以我们就收集很多资料，跟财政部啊一直在沟通。那当时两个，一个公卖局反对，公卖局说。我一瓶只要降到25块，我们会亏本。他说他会亏本，我说你怎么会亏本？我说你材料多少钱？你人工多少钱？你费用多少钱？我说你卖一瓶的话，卖一瓶还可以赚2.6块哎。我说你可以赚2.6块，我说你不要忘记我是会计师哎。我跟他算，后来他没讲话，后来他还没有反驳我的数字，代表他什么？他默认了嘛？他没有反对，他默认。可是最严重的是什么？我们财政部当时反对，他说：“因为我们加入 WTO， 加入 WTO 以后，所有酒类就同样的这种白酒，那个酒精含量多少的，都同一等级的，包括 Johnny Walker， 包括日本的清酒这一些。假如我们把关税降下来，那国家损失惨重，所以没办法降。那后来我们想了一个，我们那时候绞尽脑筋想说，哎。”米酒对我们来讲，不是什么，不是那个酒，是我们的调味品。所以后来我们建议说，叫它改成红标料理米酒，有没有？是不是改成红标料理米酒？我说，那你 Johnny Walker 要降可以啊，你叫 Johnny 料理酒，你要不要？日本清酒你要降要不要？可以啊，你叫做日本清料理酒，你要不要？当然不要啊。所以我们就把它怎样降下来，所以就这个整个就是米酒调降，我们花了1.5年的时间去收集资料、去研究、去弄出来。那包括我们大家知道那个长途电话，那时候台湾就这么小，为什么我台北打到桃园要叫长途电话？为什么台北打到台中要叫长途电话？人家美国的加州那么大。日本的九州那么大，在州里面打电话都没有加长途电话，为什么台湾长途电话？所以50几年来，我们台湾就这样被中华电信欺负，所以后来，现在台湾没有长途电话，
全部把它取消，只要在台湾本岛还包括金门马祖所打的电话都叫什么，叫室内电话。那这是谁把它改下来的？也是罗淑蕾。因为中华电信，以前中华电信它是国营事业嘛，好，那时候是国家的啊，反正你赚很多钱，将来是进国库嘛，所以你爱怎么贵，让你怎么赚都可以。我跑去跟吴敦义院长讲，不过这个我不是替吴敦义，所以我也很讨厌他，因为他有时候那嘴巴太快了。可是对米酒这个事情，我们要真的讲，后来接受我，因为我打刚去他读啊，因为那个时候就是财政部反对，大家都反对。都反对说要调降180块，降25块。是那时候是吴敦义当行政院长，我天天去找他，我说这个不行啊，这个很严重啊，那个。后来他同意了，所以是吴敦义同意了。包括长途电话也是一样，我去跟吴敦义讲，我说中华电信以前是国营事业的时候，你不管他赚多少钱，那是进国库，你就随便他去赚，反正一样，左边口袋放右边口袋一样。可是现在中华电信已经不是国营事业了，我们政府只有35%，其他65%都是财团，都是什么？都是外商。你干嘛让他一年赚300-400亿？那干嘛让他一年他这种独占事业、寡占事业，你就让他能够一年赚了好几个资本额 ，EPS 都4-5块？我说你在干嘛？你不会，你把它降下来，让全民分享吗？后来，而且也是合情合理，所以我们就把它怎样降下来。因为我天天去烦他，所以为什么那个昨天好像沈富雄在电视上有讲，他说他本来要跟马英九讲一建议一些东西，那马英九说叫他带几个人来一起讲，他说他本来要找我，后来他说他怕马英九看到我会晕倒，所以他就没有找我去。因为我天天去找他，我那时候说你要调降，后来我们就把他。调掉了50几年来，没有人有办法处理，谁把它处理掉？罗淑蕾把它处理掉。所以为什么说，他们那么讨厌我？为什么那时候电视上天天那些名嘴天天骂我？你个不分区立委要听话，不分区立委你就是要接受党的那个党怎么做你又怎么做？你怎么那么不听话？一天到晚找我们麻烦，一天到晚找我们政府麻烦。所以现在那个在立法院里面哦，想过人玩的是什么人？罗淑蕾嘛。可是我如果人玩，你们是不是要越爱我才对？是不是你们是不是要越爱我？所以那个时候天天骂我说你有种你是选区域立委才就赢了，然后就说不然就白走啊。后来妈每天被他这么激，他说好啊，我都出来挑战区域立委，我都挑战谁呢？大家知道我跟谁拼出血？蒋孝严嘛，打倒蒋公嘛，对。我当时好，我都是挑战你一个最艰难的，我要看看台湾人民的智慧是什么，我要看看难道台湾没有台湾人民难道眼睛看不清楚说谁是在立法院做事，谁是在那个。我一直讲，对我来讲，我很坦白跟大家讲，因为我是会计师，我看到的只有对错是非，我管你国民党要不要倒掉，我管你民进党要不要倒掉，要斗林斗斗要嘻嘻，你都去嘻嘻耶，可台湾不能死，大家说是不是呢？对不对？所以我根本我管你什么，就天天骂我。后来我都挑战区域立委，我都跟蒋孝严拼出血，真的也是老天有眼，我赢他多少0.5而已，就一通电话，不知道有没有作弊不知道了哈。可最起码我赢一通电话，所以我说真的是老天叫我来的，真的。所以有时候人生的禁忌哦，不是你所能操控。其实他们讲，我那时候跟他拼出钱的时候，我是抱着一颗说不服输的心情。我那时候以为我会输掉，因为我想啊，你要让我自己说不做，那会给人家笑。我说我一定要弄个最起码说我不要做，要么你国民党把我开除掉，让我有个理由离开立法院，或者我自己去跟他拼出钱输掉，拼下帮我登来去捆。我当时想啊，是不是不要做了？因为我刚刚就提到就说。我妈妈到现在还不谅解我，我妈到现在还没有来立法院。我90岁的妈妈，每天看到我就摇头。以前啊，我经常带她出国去玩，我现在只要一回家，她看到我就往旁边走。因为她说你在干嘛？她说她每次电视看到我的时候，她就赶快转台，
他说他不敢听我在讲什么。所以家人全部都反对啊，所以我当时想，哎呀，我就卖走啊啦，何必呢？我还是回家去当会计师还比较好一点。可我就跟他拼，可是真的是老天帮忙，让我怎样？让我赢了蒋孝严，赢了0.5。后来我在拼区域立委选举的时候，我选台北市最高票，尤其我在我的那个区块里面，从来没有人有办法选过那个最高票，所以我就告诉我自己说，你只要好好的做，那人家就会来支持你。也就是说，真的台湾政治让大家抛开蓝绿，抛开那个要怎样，要选贤与能，看看哪一个立委确实是不是在做事情。那我们刚刚提到说，哎呀，那个预算的一个审核，还有立法院就是什么一个法令的制定，那法律的制定就会牵涉到所谓的一个利益的一个纠葛，利益团体的一个角力，就刚刚提到了那个国华人寿或者是说那个世纪的，那就看看你有没有那个良心来做，包括很多比如什么建筑师哦，什么结构技师，什么什么土木技师，一大堆师也是为业务抢来抢去，那你到底有没有办法接受很是能够避免你的所谓的引诱，避免你的所受得到的那个诱惑呢？这就要看你立委本身你的自制力在哪里。可是台湾就是很奇怪，就是说大部分都是一种家族世袭啊，很多都是爸爸做完儿子做，儿子做完嘛那个什么媳妇做，媳妇做来那个都世袭，为了家庭事业的护航，甚至于是说哎、欸、那个为了什么，为了要去某种利益，什么包工程啊，做什么的。所以在这种选举，其实台湾的命运要怎么走，其实在于每一个人，也就在座了我们每一个人手中的这张票，我们到底要做什么样一个抉择，要选什么样一个立委，或者说什么样的一个民意代表。所以很多人在骂立法院，说哦，立法院好像那个那些人都是立法院都不是好人，立法院都不是那个。可是大家不要忘记，这些人也是你们选出来的人。所以假如立法院不是好人的话，那你们也不是好人，大家说是不是呢？对不对？所以我是接受我们应该哦，就像哎我哦，其实大家我们这个本会的这个宗旨，我们不要去什么蓝绿，台湾就是要教育大家要选贤与能，你看看谁在做事，你管他谁，对不对？你管他什么。那当一个立法委员，尤其是台湾的现在的目前的整个的一个政治生态，变成人家讲说好人不会来，为什么？我来到立法院，我们辛辛苦苦的做，可是现在的这个选制，所谓单一选区，就是说把选区做这么小了以后，每个立委要受限于选区的压制，也就是说，你就要说地方上的一些其他一些什么邻里长的一个签字。他办一大堆活动，你每天要跑行程，什么婚丧喜庆都要跑，从早上跑到晚上，那你哪有什么心思在立法院立法案呢？那只要你很乖乖的在立法院审法案、审预算的话，你就没有时间怎样跑地方。那地方上就很多人就会跟你讲说：“哦，你有够贫惰的，拢唔来啊！”所以这样的一个生态，到底我们能够选出什么样的民意代表出来？这个是值得大家省思的，大家那个要去思考的一个问题。所以改成这个样子，那是理想。那现实上会造成什么样困难？我想这是要作为以后改进的，否则台湾的整个的政治生态不会有好的结果。那可是我虽然我刚刚提到说，虽然我家里的人都反对我说，哎，那个反对我从政，可是我坦白讲。我以前啊，在当会计师的时候，我是赚很多钱，因为没有赚钱是骗人的，代表我专业知识不够。我专业知识够，我当然是赚钱。可是我游山玩水，每天这样去玩，我没有真正感觉到所谓的快乐。可是我来到立委以后，我觉得说我今天有这个职务，我帮很多人，我帮很多人，在帮人的当中，我知道什么叫做快乐，助人为快乐之本。比如有一次，那个台中县乌日乡，这里有没有人住乌日的？有没有乌日的？没有。台中的乌日乡，它有一个乡间小道，
有个小那个乡下的道路，它两旁都是大两旁那个大水沟，里面长满了那个草，因为没有人管。其实我们台湾以前有一个在日本时代，人家建立了一个很良善的一些调节的一些沟渠，什么沟啊、池塘啊那些，雨季的时候就是存那些雨，或者把水河川的水引进来。到了旱季的时候就把水弄出去，有这样调和作用。那因为这几年来把省会掉了以后几乎都没人管，所以那个沟渠里面都长满了草，没人管。那两旁的那个栏杆是铁栏杆，两旁是铁栏杆。那因为乡镇现在景气不好，没有钱，很多人找不到工作，所以就偷挖那个栏杆，就把那个栏杆偷挖掉去卖。那乡镇公所又为了省钱，晚上那个电灯都不开，所以很多人骑摩托车、骑脚踏车嘛，就冲进去就死掉。那有一个梁太太，哦，梁妈妈，她是一个在他们乡下在帮人家补衣服的，该杀哎，哦，来讲该杀、掐杀、剥杀哎，一个货人。她先生过世了，她女儿好像五六岁的时候，先生就过世了，母女这样相依为命。把女儿养到26岁，很漂亮。我看她那照片给我看，很漂亮。那个女儿骑摩托车，就回家的时候，下班晚上回家，就冲下去死掉，就死掉。那死掉的话，她心里面真的很苦。她那时候告诉我说，她那时候她很想自杀。她说她人生没有希望了嘛，女儿死掉了，她要干嘛？她想自杀。她说她每天晚上睡不着觉，就心很痛。可是他想死，可是他说，可是他死了以后，还有人会跟他一样的痛。万一哪一天哪个人的儿子或女儿又掉进去的话，那不是很那个嘛？所以他说他要去申请国赔。他说他要把国赔拿到了钱，他要去修那条马路，我要修那条马路。所以他就请了一个律师。他说他虽然没有钱，可他请了一个律师去打官司。后来他一审他输掉了。因为他去告水利署，他告错了。那我们水利署推给农委会，农委会推给公路总局，公路总局推给交通部，就推来推去，就说他告错了，所以就判他输。输了以后，他去找他们当地的民意代表，哦，当地民意代表，我找了很多很多的立法委员，包括乡民代表、什么代表，他都去找去陈情，可都没人理他，因为大家想说，哎呀，那个是一个波塞。欧巴桑，那个，假如说要去处理的话，很麻烦。他没理他，包括他也去找他们的乡长，都没人理他。没人理他以后，他写了一封信，他那个信很特殊，他是用稿纸写的，好像稿纸写的。他那个信，他写罗委员救救命，救救我们村人的命。那通常，所以为什么我这个人，我以前我不信哦，我不信鬼神，我不信灵异世界。我就替替，我每次搬家都是看礼拜天，好，礼拜天就最好的日子，好啊。人家跟我讲说，啊，这个主红树礼拜，红树礼拜，我红树礼拜哦，啊，好得好灵机嘛。我是不管，我不会去信这些。可是来到立法院以后，发生很多事情，不得不信了。比如说我去丢那个观音那个，然后就开始产生很多的事情。这个也是那个。那么他是用稿纸写的，我以前的陈情案。我以前陈情案都是人家陈情过来，都是助理先过滤，助理先看了，看完以后认为要处理的才会来跟我报告啊，看我们要怎么去协助。那封信，我那个助理他就把它丢在旁边，而且那个助理啊，他坐的位置上，他是在我们办公室里面的最角落。那要到他的位置的话，要经过一个人走过去。那我是来我他来我这边工作五六年，我没有走到他的位置过去。没有走到他的位置去过，因为每天我都很忙。啊，那天不知道怎么搞的，好像哎，陈情的人特别少，都没有，就比他空。啊，就在那晃来晃去，后来晃不知道怎么搞的，我就走到他旁边去，就走，而且他走的位置还要再经过一个人，我就走到他旁边去。哎，怎么看到他上面有一张那个稿纸啊？哦，写得很奇怪，我就把它拿起来，我就看了，我就问他说：“哎，这个你有没有处理？”他说：“我没有处理。”我说：“你为什么不处理呢？”他说。啊，委员这样，他说两个理由。他第一个，他说那个乌日乡太远了，
而且又告输了，又告输了。那假如要去处理的话，我们要当地还要去会刊呐、啊，还要去那，还找律师再帮他上诉啦、啊，很麻烦。他说很麻烦，他说尤其他们已经找过他们当地的那个立法委员了，都没有人要帮他处理，那一定是很麻烦。所以他没有处理啊。第二个理由，那第二我就是因为他第二个理由，我把他开除掉。他说因为那个是在乌日乡，不是我们的选区。你只要帮忙帮很久的话，你一票也没有，好现实啊！他说你一票也没有，哦，听了我就说，我就跟他讲，我说哎、欸，人命关天呢，我说人命关天，你可以这样子做吗？我说你没有同理心呐、啊，我说我不喜欢有个没有同理心的助理在这个地方，所以后来我们去处理。真的是老天有眼，为什么？因为当天是讲是他抗告，他上诉的最后一天。假如那一天，因为我们台湾大家知道，假如有在座有公务人员都清楚，假如你程序有那个程序没有走合法的话，你再介入的话，你都没办法帮忙。因为很多公务人员都会跟你讲说：“哎呀，那个法院都判决确定了，都确定了啦，我们不能啊。假如我们再帮的话，会图利啊什么鬼的，跟你讲一大堆的理由。”所以那天是他抗告的就他上诉的最后一天。是不是他女儿冥冥之中就是好像在拉我这样走走走，像鬼在拉我一样走走走走走，走到他那边去呢？所以啊，我看了，后来我们那天上诉最后一天，我说我赶快找个律师，后来我们赶快跟他联络，说赶快找律师。他说他没钱再请律师了。我说没关系，我们来出。那因为那个我们台湾的那个法律的制度是说，好像哎、欸、台中一定要找台中县的，好像台北就要找台北，就是他们律师就是要这样子分嘛，吼。所以后来我们就赶快、哦、去找一个可以在当地告的那个律师，哦，那后来、哦、本来说跟我们讲要10万，讨价还价6万、哦，我们就出了，好、哦、抗告、哦，一直弄。那你上诉了以后，那就开始协调嘛，就来跟政府和解嘛。那我们又去会刊，又去那个，后来拿了300多万，300多万就国赔赔了。那赔了，我是佩服这个梁妈妈。他虽然他女儿死掉了，很多人假如说我女儿都死掉，啊，我早干了戏啊，啊，我这个钱要拿来当什么？当养老金呐、啊，是不是？大部分一般的人都会这样的想法。哎呦，啊，早干戏啊，啊，我在帮人家补衣服，哪一天补到我眼睛不能补的时候，我是没钱，我是不是要把钱放在口袋里面去？他没有，他把那个钱拿出来修那条路。我今天是忘了带照片来，不然就给大家看。他一直要我说去再去他那边一趟，去站在那个修好的马路上。去照一张相啊，不过太忙都没有去了。那可是你看看，我们帮他把这个路修好，铺成柏油路，两旁的护栏都变成那个水泥，好、哦、水泥的那个护栏。那你看看，这种精神真的是值得大家佩服了。那你看，我们帮了他以后，哎，我心里也很高兴。因为就他把照片寄给我的时候，我看那个照片，我那个晚上我睡到半夜又醒来，又看一看又睡，就那种快乐、哦、就不是。大家所能够感受的，所以来到立委帮了很多人，包括我们帮了很多跟高铁公司去看告了啦，哦，去争取权利了，还有那个什么模板工人从模板摔下来，建设公司不赔他了啦，好，我们都那个就处理了太多的案子，可是说做了越做越愉快，所以很多人跟我讲说，哦，啊，你来越做越笑脸，哦，就讲这句话想盖一听，就说你帮助人家，自然反映的就是。你自己得到了一个隐形中的一种所谓的一个福报，所以他们讲我做得很快乐，哦，那有就其实虽然我妈妈不喜欢，可是当我走在马路上，很多人说啊，罗委员你想要告去喽，那也接到掌声，也接到骂声。当我是在砍那个公家机关的那个年终不合理的奖金，去砍人家不合理的预算的时候。其实我们的办公室的电话全部被瘫痪，每个人打电话来骂你，吼，你看注意，吼，你看安怎来羞辱你，甚至于说，在很多的场合，比如很多的那些国营事业的那些员工，或者是政府官员的员工，很多都有国民党党籍的，那他们在国民党基层开会的时候，我都会来参加，那就故意在那个开会当中站起来骂我，罗淑蕾。嘿，你怎么可以天天骂啊？应该把你开除！你这什么蓝皮绿骨？他说我蓝皮绿骨，我说我都不知道我是什么骨，什么叫蓝皮绿骨？对，就每天这样子的一个羞辱，每天这样的一个那个，
所以还能撑多久不知道，能不能撑就要靠大家了，就要靠大家说我还能不能够继续坚持下去。不过我告诉我自己，只要我有在立法院的一天，我一定尽我的职责，我管你谁。假如你除非你没有让我看到，假如你那个预算被我看到，我是绝对不放过。那假如一些不公不平的事情，我一定跟你争到底，我一定跟你政府抗争到底。包括你看那个台电买电不合理的，那谁抓出来的？也是罗淑蕾抓出来的。天底下有这一种的吗？有跟人家说自己的电、自己的机器停在那边不发电，还去跟人家买，而且买那么贵？包括我们那个中油也是，我说我经常在讲中油最爱探勘，最爱探勘。那个台电最爱盖电厂，因为探勘就是无底洞啊！每一年编几百亿探勘，探勘什么？你台湾就这么小，36000公里，哪个地方没有挖到啊？从日本时代挖到现在，哪个地方有油你还不知道啊？还在挖，什么小油坑还在挖？那个到那个什么查德，到查德去，花了几百亿到查德去挖。吼，我们民国100年的时候。民国一百年的时候，后发了一个捷报，说我中油在查德挖到什么？挖到一个油井，一天可以生产9000桶，天然气可以有35000立方平方米的天然气。后假如那些真的有的话，运回来台湾的话，后我们每个人都可以不用工作了，每天躺着睡觉就有钱了。后捷报，因为他为了掩盖说他花了几百亿嘛。那大家在骂他说没有成果，所以他100年的时候，他就在他的网站发一个捷报说挖到了。那我等了半年多都没消息，我说怎么会这样？我就写了一个信到中油说，那请问你挖到了9000桶的汽油，不是一个月，是一天哦，一天9000桶哦，还有你那个35000立方米的天然气瓦斯，怎么没有运回来啊？谁污走？谁拿走？那运回来？后来回答给我是什么？回答给我说什么？说没有了，委员呐，我们那只是探勘井啊，是预估而已，预测而已了，不是真的挖到了。你看看，所以有时候很多政府部门都喜欢用那个美化的数字。那美，你在这做一个美化数字的话，那当然你也是有很多政府的首长，你的头脑清不清楚？像马英九总统，我经常骂他。我那时候我当面的时候，我都跟他讲说，你是要当一个明君。还是要当昏君还是暴君？好，我想这报纸都有登出来嘛。那你看看那五羊高架，五羊高架本来的预算是400亿，那原来预计是要到102年才完工，102年年底才完工。那马英九都天才，当然他也是好意啦。好，他一边我们只要往好的方向想，说他好意；不好的方向想，说他无能到极点。好的方向，他想说：“哎呀，赶快通车，可以让大家有一条快速的变的道路。”他说：“那这样，我们希望能够提早到100年完工，也刚好中华民国100年庆祝，所以要好好庆祝，所以要100年完工。”那交通部就我刚刚讲，就是混世太平，都是报喜不报忧。他说：“好，总统，你要100年完工，可以，我们做得到。可是我们预算要从400亿增加到800亿，因为为了要赶工。”要增加到800亿，要赶工。那赶工，假如真的能赶也没关系呀、啊。可有些人不能赶，比如你那混凝土的灌浆，一定有说啊，几天以后才能灌第几次，几天以后才灌第几次。只要在座有人做土木的，也就知道，啊，很多东西你可以赶吗？有些赶不得了。所以100年有没有完工？没有嘛，也是到102年的6、7月才完工嘛，对不对？后来预算花了多少钱？多少钱？600亿，600亿。那我们马总统到处宣扬说：“你看看，我们多棒！我们减少了200亿的预算，因为他是看到，他是从800亿看到600亿嘛。那他是从400亿增到800亿嘛。所以那天我都给他吐槽，我说总统莫个讲啊啦，我说总统不要再讲了啦。他是400亿到800亿，你怎么看那个800亿？你怎么看那个400亿呢？我说你再讲会被人家笑了。”所以当然我自己也是白目，我不应该跟他讲，所以他就很气我了。所以就是这样，包括我们的花东铁路线也是一样，明明要到105年才能完工，还说哦，是不是能够提早到103年完工啊？从150亿增加到250亿啊，100亿啊，有没有完工？没有嘛。
所以在整个的政府预算里面胡乱的太多。那有些人就说为了说什么吼、哦、就是找个机会变更设计，所以就弄得大家的很多的预算的胡编。所以我们真的一直在拜托大家说，台湾的政治要清明，台湾的政治要好，立法院要那个希望能够有更多的专业的人士到立法院去，而且没有那些什么政治包袱，眼睛要放亮一点，台湾的前途其实握在大家的手中，大家的那个。那我想今天口水吐了蛮多了齁，那也谢谢大家。那我们还有一点时间，大家有什么问题齁，那没有关系，尽量问，酸甜苦辣都可以，没有忌讳。